想垄断中国铁矿石货源，澳大利亚的苦日子还在后面。大家好，我是罗富强，欢迎来到富强观察室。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面对中国，铁矿石恐怕反而成为澳大利亚的最大痛点。5月28日，国外媒体报道说，中国正在设法开辟渠道，打破澳大利亚对国际铁矿石货源的垄断。作为具体措施，今年2月，中国已经从非洲塞拉利昂进口了一船金矿粉。中国作为铁矿石进口大国，从非洲进口矿粉实在算不上什么新鲜事，但这个消息在澳大利亚铁矿石商人的耳朵里恐怕是直击灵魂的。自从澳大利亚自由党和国家党联合组阁执政以来，一改此前的对华友好政策，紧密跟随美国，一再发动破坏对华关系的行为。特别是新冠疫情爆发以来，世界经济陷入困难，作为资源和农产品输出国，澳大利亚一再向自己的最大买家中国发起挑衅，这导致了中国被迫对澳大利亚实施反制，大幅度削减了农产品的进口。但是对澳大利亚铁矿石的进口数量并没有减少，这是因为中国的基础建设需要大量的钢铁，中国缺少高品位的铁矿，必须依靠进口才能解决国内的需求。世界上最主要的3个优质铁矿石出口国分别是巴西、印度和澳大利亚，但是前2个国家深陷新冠疫情当中，失去了出口能力。印度还对中国抱着强烈的敌对情绪，因此澳大利亚在很大程度上独占了对华铁矿石的出口生意。根据统计，澳大利亚供应全球铁矿石需求的 53%， 其中的 57% 出口给中国。据能源与资源季刊3月号报道，澳大利亚的出口量目前占中国进口铁矿石的 68%。 正是因为这样庞大的比例，相当多的国外分析家并不相信中国对澳大利亚的经济制裁会有实质性的作用，甚至有些反华分子认为，澳大利亚只要切断对中国的铁矿石供应，就能让中国经济陷入停滞。我们无需关心极端反华分子不理性的叫嚣，仅仅从技术上讨论中国能不能实现铁矿石进口的多元化。首先，澳大利亚并不具备垄断国际矿石市场的能力，它能够在中国进口铁矿石当中占有这样高的比例，仅仅是因为离中国比巴西更近，而且拥有比印度更好的开采和运输条件。这个世界并不缺少高品位铁矿，塞拉利昂铁矿资源量约137亿吨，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单体磁铁矿。2015至2017年，该国一度成为中国第6大的铁矿石供应国，但因为埃博拉病毒流行而导致了出口停滞。2020年9月，中国庆华能源集团接手后，矿石开采重新启动。除此之外，国家工信部在2021年初还发布了一份报告，指出不仅仅要扩大国内铁矿石生产，还想要对俄罗斯、缅甸、哈萨克斯坦和蒙古等国的铁矿进行投资，实现铁矿石进口的多样化。该计划要求在不到5年的时间内实现 45% 的铁矿自给自足。到那个时候，希望澳大利亚用铁矿石来挟持中国的人恐怕就要彻底失望了。在铁矿石问题上，澳大利亚其实没有多少讲价的资本。中国不但是世界上最大的买主，还控制着庞大的运输船队。从来没有哪个供应过于求的市场，在这种经济环境当中，买家会被某个卖家所挟持。而且新中国最不能容忍的是，就是外国供应商借助垄断地位提出不合理的政治要求。美国试图用芯片技术的优势打压中国高技术产业的发展，结果催生了一大批国产化芯片研发项目和制造企业。高端芯片的完全国产化应该只是3-5年之类的事了。澳大利亚作为一个低端资源输出国，竟然自不量力的在政治上挑衅中国，遭到组合拳的连环打击之后，完全是咎由自取。对于这个
流放犯人建立起来的国家来说，更加痛苦的事情恐怕还在后面。同样，2、3年之内，中国就可以完全摆脱对澳大利亚铁矿石的依赖。到那个时候，澳大利亚只能跪求中国。好，本期话题就到这里，下次再见。